慢！这地面上的红色可不是地毯，这可是昆仑山独有的火石铺设而成的。这火石一旦摩擦，便会燃烧。你这鞋底只要往上一踏，不出3步，便会燃烧起来。此阵如此厉害，而且，你看到棚顶的朱雀了吗？此朱雀口中会有火油喷出，一旦遇火，便会变成火龙，将一切接近者均烧成灰烬。而镇眼的机关便在这朱雀的头部。那此阵岂不是无法破解？那倒也未必，只是方法比较困难而已。朱雀阵被他们破了。若非老夫掌力了得，强行震碎阵眼，换做他人，必将着了你们的道。说，这朱雀阵的阵眼你如何得知？黄口小儿，你还未出世，我便已经来过这里了。你给我上！上！欧一宇，跟我走。快点找少主！有几个跟我来，走走。据说你是武林第1大美女的女儿，这么说来，我还真不忍心下手。干脆别打，坐下来聊聊风月如何？混账东西，有本事你就站在那儿让姑奶奶打呀！没想到你有两下子，你没想到的还多着呢。你跟蓝雨晶都已经是孤儿了，还在为别人拼命，干脆认了我做干姐姐，我来照顾你们，这不挺好的吗？你想得美！没想到啊，几日不见越发标致了。你作恶多端，会遭报应的。报应该报的早报了，剩下的是老天欠我的。少废话！赶快走！别追了，回去吧。走。于江，我们转了这么久，还在这个地方，太可怕了。有什么好怕的？无知者无畏，无畏者无敌。你跟我走吧你！哪有无畏者无敌这句话？你可真能编！还真骗不了你这个机灵鬼！啊！那边，走！来这边！走！这边有出口。走。没事吧你？啊？走不动了，走不动了。哇！这是什么地方？好漂亮啊！真的好漂亮！哇，这花好
好香啊！哎，你看那边。已经破了朱雀阵，但燕儿和灵儿呢？小姐他们没能阻止那些人破阵。我问的是燕儿和灵儿的人呢？还在朱雀阵与敌人交战。糟了！夫人，那黑衣人已经去攻打青龙桥了。黑衣人没在朱雀阵？是的，他和牟一羽正在前往青龙桥的路上。夫人。看来此人的目的是要彻底灭掉昆仑宫啊！既然他不在，想来燕儿和灵儿应该应付得过来。你随我去趟青龙桥，看一看，到底是新人还是旧人要灭我昆仑派？贫僧愿随夫人一同前往。侯萧，见。此桥名为青龙桥，桥身有数种变化，切不可掉以轻心。巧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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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儿。师祖，好孩子，你终于来了。师祖爷爷，你怎么在这儿啊？静儿，你想离开这世俗，逃避担负的责任吗？师祖，我没有。堂堂7尺男儿，你可以不顾师祖的鞭策。也可以忘却武当对你的厚爱，但不可忘却精忠报国。受你武当剑法，你就得有担当与责任。希望有一天，你将精忠肝胆，会武当一剑立于天下。师祖爷爷，你放心吧。金儿早晚都会找到谋苍浪报仇的。师祖爷爷，师祖爷爷，金儿，我们好委屈啊！我的好儿子，我和你爹含冤而死，成了孤魂野鬼，我们好生痛苦啊！静儿，你难道忘了我们是怎么死的了吗？
你为什么到现在还不手刃仇人呢？我求求你们别再说了！我求求你们别再说了！啊！你们别说了！我求求你们别说了！余兴，你快醒醒！你这是中了迷魂花的毒了，知道吗？大哥，你怎么来了？我们之间有些误会。我不是私心只顾着精心练剑，那路上发生了很多事情，我一直都还没有来得及告诉你。你别怨我，你别怨我，大哥。刘玉静，你清醒点！你知道吗？你现在中毒了，你知道吗？你快醒醒，快醒醒啊！豆腐大哥，你叫我耿玉清。哦对，我姓耿，我不姓蓝。我是不是快死了？豆腐大哥，我是不是快死了？你救救我好吗？我是不是快死了？我是不是快死了？我是不是快死了？你只是中了迷魂花的毒了，你中了花毒了，知道吗？啊！运内功，调息自己的内力。这不是真的，这不是真的。心如止水，镇定。玉静，玉静，玉静，爷爷，巧儿，乖孙女儿，爷爷，爷爷，别动！爷爷，你来这太好了，爷爷，你快点跟我去找玉晶，你带我们离开这个地方吧。巧儿。这次爷爷是真的帮不了你了，爷爷已经不在人世，死在关外了。爷爷，你别跟我闹了，我们快点走吧。爷爷真的死了，这是爷爷的魂儿，给你报信儿来了。怎么可能呢？爷爷，你不是在这站着好好的吗？爷爷，别动！你也快死了，大家都会死。爷爷，你别跟巧儿闹了。爷爷，我们快点去找玉晶好不好？巧儿，玉晶，玉晶，爷爷说的对，他已经死了，我也是。你们今天都是怎么了？巧儿，你忘了？刚才咱们俩爬瀑布岩的时候，我就掉下去了。我已经死了。你们肯定是骗我的。巧儿，玉晶，你们肯定是都是骗我的。你还活着，你要走出死亡谷。不，你们骗我，玉晶，玉晶。巧儿，我和郑爷爷是来和你告别的。你们骗我！别动！
玉晶，巧儿，我和郑爷爷是来跟你道别的。玉晶，别我，别我，爷爷，玉晶，爷爷，你跟我说这都是假的，爷爷，你说话呀，爷爷。巧儿，我们走了。乖孙女儿。爷爷别走！爷爷，回来！你们走了，巧儿也不想活了。巧儿不活了！巧儿，巧儿，哎呦，巧儿！前辈，你这是何意？等一下，你就会明白的。不知来者与本门有何冤仇？我与西门一族有血海深仇，今日就要将西门家的余孽赶尽杀绝。你的血海深仇指的是什么？我一家老小均死在西门木的手中。今日我便要让你和谋苍狼也尝一尝这丧子绝亲之痛。不要杀他！你先把他放了，我们有话好说。阿弥陀佛。巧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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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千万别睡啊！别睡啊！我忽然觉得好热。巧儿，再坚持一下，我们马上就到了。啊！不行！巧儿，巧儿，巧儿，你怎么了？巧儿，巧儿，你别这样，巧儿，再忍忍。巧儿，一忍一忍，一会儿就没事了啊！再忍忍，巧儿，你别这样啊！巧儿，巧儿，你再忍忍呢，巧儿，别这样啊！听话，快来，好了，好了，好，巧儿，好了，巧儿，来，起来，起来，好热！走，我带你出去啊！好热！忍一忍啊！再忍忍就没事了，啊！东风大哥，雨晶，东风大哥，巧儿，竟然是你！走，快走！林如，你怎么样？保护夫人！慧可，没事，巧儿，给他披上。啊，好，巧儿，来，雨静，你的，穿好了。
东风大哥，你怎么来了？本来不想来，但放心不下你们。东风大哥，我们可能有点误会。都是大哥我不好，信了魔一语的话。东风大哥，你可以原谅我吗？那要看你了，我们还是兄弟嘛。当然了。你怎么会用无极剑？看在昔日的情分上，我留你不死，但我与西门夫人的账今日必须了结。走开！慧可，我不欲取你性命，你不要这样。我知道，今日明珠难逃你的魔掌，就让我为明珠打个前站吧。慧可，你怎么这么傻？我不傻，今生虽然没有得到你，但是你一直在我心里。明珠，你们快走！慧可，慧可。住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到底是谁？你又是谁？你应该先知道你自己是谁。我是谁？我是武当派的少主。对，我是牟一羽啊！没错，你是牟一羽，但你不单是这武当派的少主，你还是这西门夫人的儿子。住口！夫人，你自己说呢？20多年前，他和某苍狼鬼混在一起，生下了一个孽种，那就是你。你们家族出了这么羞耻的事，当然是埋藏起来最好。现在，如果我马上把你杀了，西门夫人心里不知有多庆幸呢。玉静，巧儿，我们到了。这冰崖真壮观呀！这冰壁里为什么会有剑啊？此地名叫冰崖剑冢，被冰封在这里的兵器都是我昆仑派先祖挑战各大门派高手所得的战利品。青城派日月双剑，对，青城派的日月双剑
本是青城派的一对夫妇所有，后来败于我师祖。此双剑和剑谱便冰封于此处了。这儿还冰封着紫阳剑法。这青城派的紫阳剑法讲究手无秩序，阴阳双修。崆峒派夺命鸳鸯钩。对，玉京，这崆峒派最擅长用骑兵了。东方大哥，怪不得会这么多剑法，原来这儿藏了这么多东西啊！我昆仑派历代掌门的重任，就是不断的完善飞鹰剑法。为了完善飞鹰剑法，我们必须不停的挑战各大门派的高手。这72路夺命剑法怎么会在这儿啊？玉京，这是我父亲东方晓当年挑战武当俗家掌门两湖大侠何其武时所学下的剑招啊！何其武，那是我外公。对，当年我父亲第一次挑战时受了伤，等他伤愈之后准备再战的时候，吾向掌门告知何大侠已死。我父亲郁闷不已，便要了这残剑，回来后根据自己的记忆写下了72路夺命剑的要诀，将此剑和剑谱冰封于此处。后来他老人家便不知所踪了。哦，原来东方前辈也是名剑痴啊！当然，我父亲他对剑法的痴迷更甚于我。七星剑，你们快看，七星剑在这儿！七星剑。昆仑三绝剑，当初某苍狼在武当的比武场上，就是使出这一招，打败了五色长老，真是让我大开眼界。若不是亲眼见过某苍狼用过这一招，我当真想不到，将叱咤江湖、西门盟主逼死的人，竟然是某苍狼。某苍狼何等卑劣！为了习得昆仑派的秘籍剑法而不顾廉耻，勾结已为人妇的西门夫人，甚至还让她筑台难节，生下你这个孽种！今日虽为手臂仇敌，却也了了我这多年来在心中的恶气。西门夫人，咱们青山不改，绿水长流。干娘，拿下！是。这确实是七星剑，当时我姑母说，这七星剑在死亡谷，我估计就是这里，单凭你们两个人是找不到的。原来我们这一路是因为东方大哥你相助，才能够顺利的找到这里。那真是要感谢东方大哥了。不必客气，我们是兄弟嘛，客气了。谢东方大哥了。东方大哥，这剑在冰壁里，我们应该怎么把它取出来？这冰壁据说千年不化，被冰封进去的东西，还真的没有人曾取出来过。东方大哥，你看，我们要是用剑去挖，是否可行？
这眼下也没有别的办法了，只能试试看了。这样不行，这冰实在是太硬了，我们这样挖下去得挖到什么时候啊？哎，我们把它砸开吧。不行，再怎么说，这也是我昆仑派的圣地。对，我们是来取剑的，又不是来搞破坏的。这也不行，那也不行，那我们怎么办啊？哎，玉晶，我有办法了。快说！哎，不会是生火吧？生你的头啊！这地方连个树都没有，怎么生火啊？那怎么办？你可以试试你的无极功啊！哎，对呀，我可以用内力化掉啊！玉晶，我来助你。哎，动了动了！真的动了！你看，玉晶，想不到你的内力如此深厚啊！东府大哥，这就是纯阳无极功心法的作用了。你的内功，我虽看不出门道，但凭你这份持久，可是世间罕有啊！乔儿，我再来助他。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公子，能让我看看你的佩玉吗？夫人怎么知道我有佩玉？你们坚持住啊！快了！七星剑，我拿到七星剑了！我拿到七星剑了！七星剑！
少主来了！少主，别叫我少主，你们回去吧。回去告诉我爹，前半生我做了他的儿子，但这后半生我要做我娘的儿子。少主，你真的不跟我们走？把这个交给我爹。去！少主，保重！娘，你身体好些了吗？无大碍，快过来，快坐下。娘，你身体好些了，孩儿就放心了。玉儿啊，这些点心都是燕儿最喜欢吃的。段银阁点心多，你看你喜欢不喜欢吃？如果你喜欢吃的话，1个月都不会重样的。你喜欢吃哪个？喜欢吗？谢谢娘。我跟我爹这些年，我爹从来没有问过我喜欢吃什么，不喜欢吃什么。玉儿，他叫屠影，是当年你爹赠予我的定情之物。当年在江湖上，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你爹的名号。他少年英才，我们初次见面的时候，他便把这随身的图影赠予了我。他跟我说：“君知妾有夫，赠妾双明珠。”那时我还年轻，一心一意跟着你爹。后来有了你，可是你爹野心很大，他一心想独霸武林。后来他抛弃了我，还狠心地带走了你。我实在走投无路，又返回了昆仑山，重新跟西门木生活在一起。娘，我爹是个懦夫，这些年让娘你受委屈了。他是个野心家，娘不委屈，只是这些年委屈了你，从小没在娘身边长大。娘，孩儿不回武当了，孩儿要永远留在你的身边，好吗？我的好玉儿。我不，娘，
燕儿，你这是怎么了？你有个哥哥，你还不高兴？我的哥哥只有一个，他叫东方亮。你要是因为他的事而恨我，那我这个当哥哥的任你处罚。谁稀罕处罚你了？你，娘，你要是因为这个半空中掉下来的哥哥不喜欢我，那我就不高兴了啊！嫣儿，你永远都是娘的心肝宝贝儿。听到没有？不许跟我抢啊！好，哥哥不跟你抢，你就是让娘给宠坏了。玉儿啊，燕儿被我宠坏了，从小到大都刁蛮跋扈，但是她心地善良，没有坏心眼儿。你这个做哥哥的，可要多包容她呀，知道吗？娘，你放心，从今往后，你和燕儿就是我最重要的人。